家好，今天和大家一起来讨论一下一化妆就显老咋回事。化妆过程中我们会出现一些误区，很容易会造成一化妆就显老的情况。一、眼影、腮红、口红过于厚重，色彩过重的搭配就会显得成熟。一定要合理的拿捏色彩搭配，要有着重点。二、打腮红时不可以超过鼻尖，不然会有脸颊下垂的感觉，年龄感自然就增加了。三、过于冷艳的口红色号，或者是唇边缘过于清晰，都会有成熟干练的感觉，自然就不会有活力可爱的。所以呢，避免以上几点误区，自然就不会显老。